魔君，魔君，不好了！慌慌张张的，什么事？出事了！魔尊他……拜见魔尊。拜见魔尊。魔尊，你如此大动干戈，如何可以瞒住众人？这区区10几个废物，怎够本尊享用？是，魔尊你法力无边，但是为了让你恢复功力，我族怕是所剩无几，如何与神族对抗？ 你现在是在质疑我吗？属下知错，属下不敢。魔尊威武，天地不惧，是我族无上的荣光。妙意渊不断加强，我要尽快拿到血泪。从今日起，每日运送100名魔族弟子供我西施，不得有误。100名魔族弟子。 是，属下遵命。帝君，如何？是。 帝君，如何？帝君，这次这个位置还不错。帝君，外头凉风正义，凤九殿下的书桌可能太偏，吹不到凉风。待臣将凤九殿下的书桌也挪挪吧。挪挪也好。是。我记得年前，也是和你在太成宫下棋喝茶，曾对你有一劝，说有朝一日，你若是想通了，娶一位帝后，
知鹤倒是不错，但现在看来，知鹤配你，确实勉强了些。我这个义妹，心底原本单纯，我又受恩于她的父母，不免事事照拂。可能是我太过照顾于她，以至于她太过骄纵。所以你把她送去了西海水君那里，再磨一磨她的性子。西海水君为人正直，倒是一个不错的老师。若是知鹤能从他身上学到一二，想必一定会有所长进。你也算是为他步步操心了。不过你等了这么多年，等来凤九，也算是没虚等。果真只有他能承得起你的帝后之位。你今日喝醉了酒，竟难得听你说几句好话。酒倒是没喝，只是从程昱那里听说了一桩事。哦，程昱当初问凤九，问他做剑侠一事为何不找你代劳，他却回答说，凡事要靠他自己，不想靠着你徒长成一废物。当时我只是觉得，这只是他的一番场面话。小姑娘嘛，总是希望有人宠着捧着，但你未曾帮她，她却真的没有什么。那番话，竟然是认真的。小白她一向很懂事。帝君，3殿下，何事？比翼鸟族、夜宵族人都已安排妥当，今日重林已亲自问过。你这一日一问，也过于慎重了些吧？只是，天宫毕竟人多嘴杂，仙娥仙童之间难免传话，只怕这件事情早晚会让凤九殿下察觉。无妨，他现在忙于冰藏之礼，没时间分心。待礼完，我便带他去碧海苍陵，大婚前再回来。你也过于太呵护他了。他才多大，应该好好让他享受一番新婚的喜悦。糕点吃不吃？不吃。有粥喝不喝？不喝。喝呀。好。什么时候带我去青丘见你父母啊？待我说服我家姥姥和我爹爹之后。我怎么把心里话说出来了？帝君不会生气吧？累了？累了那就睡会儿。我不累，你靠着便是。你先暂且委屈几日，等我说服我家姥姥和我爹爹之后，我就带你回青丘。行吧。魔君，一连几日，魔尊为了吸收功力，天天折损100名弟子，属下怕如此下去，魔族就要灭族了。我又何尝不知呢？但魔尊金口一开，如若我不执行，只怕是连我这条命也没了。魔君恕罪，请容属下说句不敬的话。
恕你无罪。说吧。以属下之见，魔尊一意孤行，怕是魔君的心愿，魔尊并没有放在心上。你的意思是，如若魔尊如此下去，魔族的根基不在，万一届时神魔大战，或者魔尊血性大发，我们倒不如从外族人下手，骗得人手攻击魔尊，这样还能保得我魔族一时周全。距离冰藏之礼还剩下不到2日了，这桩大事终于要有一个了结了。我记得苗样的活儿你早就做好了。这么晚了，你还在画什么？原来画了座房子。怎么不说话？剑匣已经完成了，我一时睡不着，所以就描个图来看看。其实，姑姑留在青丘的狐狸洞，我住不习惯。我早就想在外面的竹林盖一个小竹楼了。而且这个图以前描过，只是没有你跟小狐狸崽子的卧间，所以我想要重新描一遍，让米谷给我盖一栋。虽然你1年之中在青丘可能只有半年留宿，可是我觉得这间是给我的。我倒是挺闲，太晨宫和青丘都没有太大所谓，可以一直常住在青丘。但我以为我是宿在你房中，为何又给我另置了一间？这就是我考虑的周到之处了。万一我们吵架了，那你要住哪儿啊？没有卧间，难道你要睡书房啊？我觉得我再如何惹你生气，你也不该将我赶出去。先不聊这些了，这些都是细枝末节的事情。现在最重要的呢，就是要想一想，到底要给狐狸仔留几个房间备着。你觉得留几间好？留几间就是生几个，是这个意思吧？那留1间就够了。可是我想要留2间，因为狐狸仔要有2只才热闹的。可是呢，我又在想，如果说他们2个人玩得亲，就不亲我这个娘了，到时候不同我玩，我该怎么办？那就生2个。这张图你也不用动了，把我的那间给他们，就这么定了。可是我还没说完呢。不睡觉，哪里来的小狐狸崽子？可是我的剑匣你看了吗？我做得好吗？看到了。
做得非常好。你得去补一补觉了。跑了这么多天了，你不累吗？可是。 来人还真不少啊！青丘作礼，历来不张请帖。八荒仙者，有意且有空的，来者便是客；无意或没空的，也不勉强。说得好，这就是青丘的做派。不过，尽管如此，什么样的规格，什么样的场合，天上地下排得上号的神仙们，会来哪几位？ 还是估摸得出的。帝君，帝君，请坐。上神。 帝君一向不爱凑热闹，今日怎会来参加小九的冰藏之礼？这个嘛，日后自会分享。这冰藏之礼可有什么讲究？哦，今日啊，凤九殿下将提着刚铸成的何须剑，穿过此阵法，过得了。 才能踏上百级草阶，藏剑于圣峰中。若是过不了，就得重新占卜，待100年之后再行一场冰藏之礼。此阵法何人所设？这阵法是在冰藏之礼开创之初，由白纸帝君亲自种下的法术。待礼台开启之时，法术亦自动开启，合成难以预料的法阵。既是白纸帝君亲自所设。 想必不比等闲。这桩礼之所以盛大，是因为他对新君的严苛。若是输了，在这之前100年间铸剑的心力全毁不说，还丢人。以小白要强的性子，难怪他要连夜通宵了。你算是有眼福的，能亲眼见得凤九的冰藏之礼。他们青丘着盛装行重礼的机会很少。 一生中最重的一场礼，也就是这个时候吧。前些日子，叶华那小子同我喝酒，言语中十分遗憾，未能亲眼见得白浅上身的冰藏之礼。他只能从典籍中的字里行间去想象他当年的模样。你说，小白他刚出生时是什么样子？ 你这话可千万不能让叶华听到，保不准他以为你在气他。同是青丘的女婿，他可比你早先行事，经验丰富，小心他给你使绊子。你手里拿的是什么？你说这个，小白给我做的零嘴，怕日头晒化了。 拿琉璃盒子封着。啊，哎，人家今日要在八荒成千上万的仙者面前尽大礼，你竟然令别人给你做零嘴，你是否无耻了些啊？你可不要冤枉我。我第2次见小白的时候，他就将花盆往我头上踢，还能镇定自若的嫁祸给尼姑。区一个小镇长罢了。 你以为他那么容易紧张吗？按照位分，凤九的爷爷也坐在你的下手，他竟然有胆量敢拿下你，这种场合，果然他无需紧张。
你既已准备妥当，以你的功力，应付冰藏里的几个阵法，应不在话下。怎得如此紧张啊？小叔，我不是紧张这个，爹他来了吗？你这可不是废话吗？今日由你爹替你主持冰藏礼，他能不来吗？那娘呢？其他叔叔呢？你的大事当然都来了，该来的来了，不该来的也来了。不该来的谁啊？东华帝君啊。他怎么来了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怎么，你不知道他要来吗？小叔，有件事情我需要同你讲一下。何事？一会儿冰藏典礼结束之后，我想带个人去见一见我爹，你可以陪我去吗？莫说这么多了，等冰藏之礼结束之后再说吧。时辰已到，请各位仙者静心观礼。冰藏之礼，现在开始。就这么打着慢慢拖时辰，肯定是无法破阵的。爷爷施下这个阵法，虽每一回生出的法阵都不尽相同，但结阵的仙者始终是10人。这么说的话，那多出来的众人之影，只可能是幻影。
唉，这在大庭广众之下，跟自己心仪的人眉来眼去，这种勾当我竟没干过，真是枉担一个情圣的名号啊！终于可以好好显摆显摆这几日辛苦做的剑侠了。情义何须？藏此堂庭，武德永固，佑我东荒。少君大德，承此神兵，情义何须？藏此堂庭，武德永固，佑我东荒。哎呀，真是一个诸神共享的盛宴呢。不过依在下看来，凤九殿下这次的冰藏礼好像少了一个步骤。聂初隐此时出现在这里，说这么一番话，摆明是来踢馆的，不知道青丘如何应对。本君听闻，魔族一贯潇洒，不拘礼法，却不想玄之魔君倒是重礼得很。今日我们青丘在自家地盘上行一个古礼，还累玄之魔君大驾前来提点一二，真是惭愧惭愧。白衣上神，此言就诧异了。提点2个字，真的是折煞本君了。不过在下有幸，在洪荒时代看过2场冰藏礼，甚为向往。我记得当时事件之后皆为比剑，为何现在轮到凤九殿下，事件之后变为藏剑了呢？怎么回事？我听闻，青丘的冰藏之礼，确实有比剑这一环节。同辈的仙者们皆可挑战新君，输了到无妨，赢了可以得新君一个许诺。那为何近来的冰藏之礼却取消了这个环节？我听闻白纸帝君之所以定下这个环节，是为了激励白家的子孙自小修习，在同辈之中拔得头筹。可后来轮到了白浅女君时，帝后可怜她是个女儿身，就天天跑到白纸帝君面前去哭。白纸帝君后来也生出了一丝恻隐之心，就将冰藏之礼中比剑这一环节自动取消了，且默认今后青丘若再出女君，也可自动取消比剑这一环节。既是如此，聂初隐今日前来比剑，岂不坏了规矩？可惜就是这事儿并没有载入青丘的礼册，也做不得数啊。他今日前来，还能捞上一把，于情于理，你还说不了他什么。既然青丘的冰藏礼法则未变，就该有一场比试。一直听闻凤九殿下剑术出神入化，在下想与凤九殿下切磋一二。即便该有一场比剑，魔君与小女也当不得同辈2字，又何谈切磋？还请魔君自重。白衣上神，此言又诧异了。在青丘，凤九属于孙辈，在下也是第3代魔君。那这样看来，我和凤九属于同辈啊。白衣上神，在下最新剑术，诚心想与凤九殿下切磋一二。我是魔族的人，但也是输得起的人。难道凤九殿下是神族的人，却是个输不起的人吗？哼，原本是一场你族内的比试，他这么一说，倒成了2族后辈的较量。神魔2族近年虽然修得睦邻，但终究在根儿上有了嫌隙。小聂魔君这么一挑衅，8荒6合都在看着，这下小九不上也得上。我倒是不明白了，他放着个好好的魔君不做，非要来凑这一场热闹，还落下个以强凌弱的名声。父亲，
既然魔君执意赐教，也不知何时能够遇上这样的高手。小九院一事，定会有许多收获。凤九殿下快人快语，如此甚好。请赐教。看来是聂某高看了凤九殿下的剑术，神族之剑不过如此嘛。魔君虽长了我8万岁，约莫大了我3倍，但魔君与我毕竟是同辈人，竟没想到能赢了凤九，凤九真是心服口服。殿下还真是牙尖嘴利，不过这场比试是在下赢了，成王败寇。殿下答应聂某的承诺。等等。魔君啊，这青丘的冰藏之礼比剑这一环，乃是新君夫妇共同进退的一环。虽然你赢了新君凤九殿下，但还未过得了新君王夫那一关。你要拿青丘的承诺，似乎早了些吧？她嫁了，嫁了谁？莫非？既是三殿下所言，大致没错了。王夫，在下未曾听闻凤九殿下有王夫，但没关系，在下也未必打不过，请上台吧。可以开打了吗？我出去磨了个剑。早知道你会输，不用觉得给我丢了脸。累吗？不累。怎么就输了呢？无妨。你觉得能跟本君过几招？帝君抬举了。这场比试应是同辈人之间的切磋，在下与帝君隔了一个洪荒，并非是同辈人呢。你说同本君不是平辈，本君为什么同你不是平辈？他是本君的帝后，同本君自然是平辈之人。
你方才说，你与他是同辈之人，那你同本君，当然是同辈之人了。听说你醉心剑术，真巧，本君也醉心剑术，可见你我有缘。开打吧，让你3招。帝君好功力，在下败了。他小小年纪，竟也学会了先斩后奏。哼，我看是有人教他的吧。 你做得很好。结界确实有红光乍现，属下在密林外侧探测不到更多气息。聂梦君在的时候倒是……说，轮到聂魔君守结界的时候，我们外围将领时常会无缘无故失去意识，误以为是睡着。 可这段时间的记忆全无，且一再问询，2000将领同时睡着，着实奇怪。其他的魔君就没有任何异议。聂魔君不是劝说其他魔君休息，便是自己称样，从未同时与其他魔君一同守过结界。属下调查之前镇守的魔将，问了才知，聂魔君从前就时常进入结界内，他进入结界时都屏退左右。 无人得知里面的情况。传我口令，调聂魔君和燕魔君同时镇守结界。没有我的口令，绝不可擅自更改。是。你的伤势如何了？不碍事。聂出银胜凤九虽胜之不武，你也不应该意气用事，硬生生劈断了他的剑啊。他会偷用术法，你就不会吗？ 你这仅凭一成法力进入阿兰惹之梦所受的伤还未痊愈，这又动了多少元气啊？无妨，只要稍加调息便可。你先回去吧，我等着小白一起走。你为何这般看着我？你跟凤九的这段情缘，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真不动则已，一动。 就跟天雷勾动地火一般，但凡与他沾上边的，你都是这般半分都不肯相让啊！哪里还有稳坐太晨宫、不理世事几万年的尊神模样？那跟程昱沾上边的，你可曾让过半分？我去找小白了，一会儿还要同他一起去拜见岳家。你这样孤家寡人的，还是快回宫去吧。 若是有个意外，恐怕过个几万年都没人发现。
许阳，咱们真的有必要像这样几个魔君轮流守着结界吗？你为何如此烦躁？姬恒在九重天，你就一点都不担心？这淼落都几天没动静了，说不定几百年都没有呢，咱们就要干守几百年吗？燕赤乌，你如此毛躁，让我怎么放心把姬恒托付给你？老子才没……你方才说什么？血泪是淼落的元神心血，若要销毁它，莫非你要用你的几滴血和他的那几滴打一架吗？荒谬！血泪不被他炼化，是无法化为元神心血。若我用赤金血攻击，岂不是先要唤醒他的血泪？那便只能用法器了。许阳魔君，若魔族需要，我天族10万将领，大可供你驱使，守结界斩淼落。天下苍生大劫当前，不必在意之前的局域。小炎，现在正是魔族生死攸关的时候。姬恒留在九重天会比留在魔族更加安全。等到这些事情过了以后，你再把他接回来。希望到时候，他也能原谅我这个哥哥。至于聂初银，他定有问题，只是我不知道他与淼落是否真的有干系。他若只是觊觎我的魔君之位也就罢了，要是他跟淼落真的有……许阳，哦不，哥哥，你尽管吩咐，要小弟砍谁，一句话的事儿。小炎，没想到到了最后的关头，魔族最值得信任的人是你。聂初银，既然你在冰藏礼上大出风头，那现在是不是有好消息要告诉本尊？启禀魔尊，属下去青丘，本想讨青丘一个承诺，将功补过，待事成之后再禀告魔尊的。属下想在青丘冰藏礼上赢了凤九，然后讨得他们一个承诺，哄骗他们来魔族攻魔尊西施，这样魔尊的功力便可以恢复。之后神魔大战，青丘狐族更是示弱，一举多得。那么说来，你一心是为本尊筹划？正是，但属下没有想到，在冰藏礼上遇到了东华帝君。东华帝君功力深厚，属下打不过他，有损魔族的颜面。你说你和东华交过手了？那依你看，东华的功力如何？是否有什么破绽？东华功力深厚，3招之内，属下便败了。阿兰惹之梦中，我明明已经重伤了他，他紧接着调戏妙意渊，应消耗不少修为才对，竟这么快便恢复了修为。聂初银，从今日起，你每日运送200名魔族弟子供我西施，另外，加速破坏旭阳和其他魔君之间的关系。待他一人的时候，我自会解决。是。说起这桩婚事，帝君千万年来见过的女仙不少，何以独独挑中我家凤九做你的帝后啊？我对她一见钟情。帝君这信口胡说的功力真是越来越深厚了。小女平素顽劣，得帝君青睐，真是青丘之福。如今凤九成了东荒的君位，这丫头毕竟年少力浅，还望帝君一切多帮衬。那是自然，不过上神亦不必担心。小白十分能干，大到除妖斗魔，小到除善手艺，都十分出色。除善手艺？小白做的糖醋鱼，
滋味甚好，本君十分喜欢。没错，凤九除了糖醋鱼，那油炸兔肉丸、罗汉八珍、小敏兑鲜参，样样都出色。帝君以后若是想吃什么，随便吩咐他便是。好。娘，我又不是厨娘。再说了，这九重天上难道还没有厨子吗？可不知道帝君准备什么时候办婚事啊？这桩事本君一直搁在心上，本该一出谷就来青丘叨扰，但听说青丘择婿十分严格，小白担心本君这个女婿合不上长辈们的眼缘，而终日忐忑，所以本君也不好贸然拜访。合不上什么？小白担心本君这个女婿不符合青丘择婿的条件，既不是3代世家，目前也无法手握重权。只是事到如今，八荒六合都知晓本君是青丘的女婿了，即便合不上眼缘，也只有请青丘将就一下了。帝君言重了。本君亲自占算过，5月初6就是个好日子，不如今日就定下来。5月初6岂不还剩10天了？这么快，我们怎么来得及操持？毕竟是帝君大婚，简单不得呀。无妨，小白平日素爱热闹，一切都随了青丘的风俗即可。太晨宫管事，仙官重临，行事十分稳妥。太晨宫同青丘一同齐心举办一场婚宴，定错不了。只是成亲的地方，本君虽无父无母，但也想在同生同长的碧海苍陵才好。碧海苍陵，如此圣地，乃是父神赐予帝君成长的地方，怎可被我等去叨扰？怎是叨扰？我同小白最重要的是，也该让八荒的众神在碧海苍陵一同喝一道喜酒，方显郑重。帝君为了凤九，竟然愿意打开碧海苍陵。魔君，出事了！苗洛偷走了圣物血泪，血阳魔君，请你立刻前往大殿。什么？失踪了！堂堂魔族魔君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是。下一步还请魔尊指示。待我修炼完毕，即刻冲破结界。是。我今日在这儿会你，实是受了白翼上神的请求。我还以为你是受了白珍的托付，也要来训斥我一二。训斥？普天之下，四海八荒，谁敢训斥你呀？我和小白大势已定，你们按辈分，如今都强出我一头。那是。哎，神魔大战的时候，白翼曾在你麾下抗敌，这数十万年来，他听你说的话都还不如今日你说的多。本来你的一番话，他是不敢置喙的。可凤九是他的心肝宝贝，就这么被你拐走了，他这心下如何能平？你可知道，他是不赞成这桩婚事的。哦，哈，倒不是嫌你俩辈分悬殊，而是
凤九实在为你吃过太多苦。凤九当年为你做的那些事，白毅现在已经全部都知道了。身为父亲，他甚感痛心，对你呀是耿耿于怀。他的心情，我可以理解。哦，你理解？你做过父亲吗？不过如今，小九一心要向着你，你又在冰藏之礼上弄得人尽皆知，白毅自然不便说些什么，所以，他让我来问问你，不知你愿意给凤九一个怎么样的未来？白衣上神需要本君一个承诺，本君了然，本君亦可给。但这个承诺，却不同于寻常儿女的婚约盟誓。不知是个怎么样的承诺？世间之事变数甚多，每每无常。未来如何，本君亦算不出。若他白家想要问本君要一个未来，只怕是一纸空约。我不知能否给小白一个岁月静好、安康美满，但却愿许小白一个自由。自由？对，自由。小白性子活泼，本君愿由他由着自己的心性任意生长，只要本君为他的夫君一日，便不会强迫他做任何事。小白所做的任何决定，皆由他喜欢。我爹同意了。那，你到底是同我爹讲了什么，他才同意的？干什么呀，神神秘秘的？你到底同我爹讲了什么？你不需要知道。还不说，神神秘秘的，快说！所以，你到底同我爹讲了什么？我说了，我要带你去我的老家碧海苍陵补办婚宴，那里风光宜人，方便你好好调理身子，顺道再多生几只小狐狸。你又骗人！我没有骗你。玩累了吧？玩累了就睡会儿，乖乖睡。帝君他老人家将玄之魔君聂初莹手中铁剑一招劈开，只见瞬间那厚重铁剑竟如剥笋般剥出2枚，而帝君的苍河正停在聂初莹的胸口。不出1招之内，竟演出此等无论招式还是力道皆变化无穷的高妙剑法，在场的仙者们一时全傻了。一面倾倒于帝君持剑的冷峻风姿，一面自卑于同上古之神相比，近年来他们的仙术不昌究竟是到了何等地步？唉，幸亏魔族在术法一途上发展的也不是很好，
令诸神稍感安慰。喂，怎么让程毅元君说上书了？这有什么不可以的？九重天好久没有这么热闹了，开心一下又如何？哎，真是几家欢喜几家愁啊！哦，此话怎讲？莫非司命星君你不喜欢吗？非也。从前这些小神女、小仙娥们啊，未有胆子把念头打在帝君的头上，那实属是因为帝君他老人家太过神圣，又太过传奇。他们也未曾想过，有朝一日帝君会娶一位帝后，也或是想着，哪怕是帝君要娶帝后，他们这辈儿是赶不上了。哎，全赶上喽。可世事难料，没想到东华竟真的娶了一位帝后，还是与众女仙们同辈的青丘凤九，令他们倍感伤心。看来这趟冰藏之旅，还伤了不少人的心呢。义兄，我要见义兄。为什么？公主，你无诏不得回九重天的。我要见义兄，你帮我去通传一声，我要见义兄。公主，帝君带凤九殿下去碧海苍陵了。碧海苍陵，义兄竟然带他去碧海苍陵。义兄，如果当初我没有逃婚，这碧海苍陵又会是如何？好漂亮啊！这里真的好漂亮，比九重天漂亮多了。你为什么不住在这里啊？这里太大，一个人住有些空。